大家好，欢迎收看11月29号的大花莲地方新闻，我是方家伟。为了鼓励在地的企业和青年可以勇敢逐梦，针对市场的现况提出可行的创业构想，第一届花莲县创新创业竞赛的活动来到了最终的决赛。30组的队伍各自的提出了创业计划和规划，而成绩揭晓，由学生组的让呼吸成为你最享受的事和社会组的实寻团队获得了金奖，分别获得了县府所颁给的奖金。首届花莲县花莲 Startup Hub 创新创业竞赛决赛及颁奖典礼28日在台开新天堂4楼举行，学生组与社会组近70组团队报名参赛，最后脱颖而出的30组队伍进入决赛，各自提出可行规划的创新创业构想，选出入围优选经营铜奖。希望我们从国小国中培育上来的小论文的孩子们，能够在高中依旧延续他对于地方乡土的关怀，以及对于现在他小小的脑袋，希望他能够在他的力量能够为花莲做什么。而大专院校，我们更希望在花莲在推动县政的时候，有所有大家的影子，让他能够在花莲来实现，而未来花莲可以成为他的二地居，或者是能够成为他真真正正的家，能够留在家乡来服务，这是我们最大的想法，也最大的核心目标。竞赛主题包含观光休闲、文创科技、农业、教育等领域，评审再从产品或服务创新、市场潜力、获利以及可行性、执行力评分。最后由学生组东华大学硕士在职专班探讨生技医疗的让呼吸成为你最享受的事拿下金奖，社会主由探讨花莲偏乡吴朔圆梦舒适乡的新农业领域实许团队获得金奖，分别获得奖金8万元和10万元，期盼帮助更多青年创业，培养创业目的，为产业注入可能的活水。记者蒋方彦、陈翔报道。